看点啥不敢干，都严实，哎呀，没法弄，都严实，嗯，包队长领着媳妇干爹，媳妇在哪里？媳妇在哪里？哎，回来了，俺。啊！哎呀，鱼头巴子！你去俺那大汉说媳妇了吗？你光说包边，你不包边吗？哈、啊，待会儿不人家媳妇有点事，得筛筛选选。哎，哈、啊，是罗锅锅。对了，你得挑好的，不是？哎，对呀。俺、啊、得挑配送房子、配送那车的哈。哎，对呀。嗯。哎，转转看看啊，今天是看下山。等会儿你们都别走，一个那个潍坊那个好心人大老板又给我转一千块钱来，又给我转一千块钱来，等会儿叫我，等会儿叫我那个什么给那个困难家庭送去，我给那个孩子嘛，照顾着那个孩子，送一千块钱去，应该是两个月给一千，两个月给一千，一直给到。上大学，现在这个孩子才九岁，一个要一直给到上大学，一个月500，嗯，人爷来把钱给我转过来了，那我也单独回老家不得劲，正好今天是看家集看家山，所以呢我就回来了，嗯，回来先干山，干完山顺便再给送去，哈，嗯嗯。回家吃完再播，哎，那你可以不看吗？你说我不尊重你，俺是个瓜子儿先后，你这不鸡蛋里挑骨头有些毛病吗？呢，嗯，你不看不就中了？人家试试，嗯，是不是？看看啊，让看看，开开张吧咱。哎，你好。嗯，嗯，怎样？你没放过？伯伯放过？啊？有什么？啊？哎，我抱你回来，抱你回来。大。来，你好，大娘。给人瓜子吃。哎呀，不用。哎，那又不你在这儿买货，怪噪音。哎呀，要么货呢。无聊，嗑这个小瓜子儿。哎呀，嗑这个瓜子儿在这儿，要放过吧？便宜了啊！哎，大哥，要放过吧？哎，嗑这个小瓜子儿，你嗑着两包斤，也是人家给我的。那我你舍转，别客气。别客气，你好也没的。哎呀，人给的我，给我的，要放过吧？有个，啊、来，怎么买的？一块五一斤。一块五一斤？嗯，走吧。哎呀妈呀，得有啊！那送呢？得花。那俺要个小的吧？你请个钱哈。包里边给你了。啊、哦，我不给不让。你得瞅瞅，别胡拿俺的哈。嗯。走了哈。包了一边，你送不送啊？哎呀，你还没送。哦，那就瞅瞅你包了走呗。你拿过来，你先。还没送，你怎么拿走了呢？你别瞅。怎么卖的？一块五一斤。便宜点，便宜点。哎呀，俺卖的也没几了呢。啊？俺卖的也没几了。啊？一块钱卖不赚？卖不赚。是啊。一块五。一块五，你感觉贵点？啊？一块五感觉贵点？一块钱买了吧，我全要了。没有，那不用，不买，俺买两件。啊？买两件，我买一个。是啊。没有素质，什么叫没有素质？俺把瓜子的皮儿俺拽地下，俺交了摊位费了，
来，看啥事了？啊，来一个这些环卫上，什么的俺都很熟，给他给打扫打扫报警，你放心了，他不会埋怨保乐园的。嗯。他们说都一块啊，我没领我钱。那你一块钱全买了还不中？啊？一块钱？嗯。不干实的。不干实的。一块三。一块三。中。中。中啊。啊。好，就这些。嗯，就这些。你认得我吧，大娘？你知道我叫什么名吧？知道，我知道。不知道？哈哈哈哈哈！啊啊！你不认得我，见乎我了吗？没见。没见乎？那你见乎你见了我，你再往后你就认得了。我姓包，我叫包老瑞。大娘，看我手势，跑！包老瑞，包老瑞。哎。快冲冲吧，冲冲吧！那个，你哪一家队员呢？我们哪家队是吧？我们哪呢？啊？那袋子是这袋子呢？啊，你冲冲！谢谢俺刘姐送的大礼花筒，发福袋了吗？余额不多，来来，我先冲上三千。给大家发个福袋，给大家发个福袋，嗯嗯，等会儿啊，谁刷的墨镜？李姐，感谢李姐。等会儿啊，我先充点钱啊，我先充点钱。什么？等会儿啊，等会儿。我先充点钱啊，稍微动啊，稍微动。哎，我这个，啊，回来，回来，回来，忘了那个账号了呢。哎呀，我这脑子嘞，怎么一下子忘了账号儿哈？你冲冲，大娘，冲冲，啊！等会儿啊！干啥子了？干啥子了？多少钱一斤？一块三，两块六。哦哦哦，在这嘞。那三十一块八。多少钱？啊？稍微动啊，三十一块八。哎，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我先充点钱哈，大娘。七块。猜中。没吧，没吧。俺不包，我不要猜中，我不要。好了好了，冲上来，来冲三千，给大家发个红包，给直播间里发个红包来。谢谢俺李姐送的墨镜，多少钱？三十几？三十一块八。哦哦，三十二，三十二。三十二。哎呀，那哪有钱啊？没有。大哥有吗？大哥弄给穿去吧，弄给穿去吧。我有，没有，这都是衣裳，咱这。哎。那就买多少块？多少块？好，这个葱还中。还太不是什么意思呢？还中。让球的。让球大葱。嗯。嗯，一杯。那三十五你能找开吧？来，嗯，三十五你能找开吧？我没买，我没买，你买吧。我要买的话，你落不着了啊！我先说好，你快买吧。你
么送送上，先把他们俺媳妇领去了，俺媳妇领呗。来来来来好嘞，谢谢谢谢谢谢谢，你走吧，你走吧，不走不走，我先放这里不中，我赶快回来拿着哈，嗯嗯嗯，好嘞好嘞，咱先开开张哈，开开张，啊，干什么？吃韭菜离心不敢吃，大娘叫我去买韭菜，没点赞的点点赞，没点关注的点点关注，朋友们。